斗鸟，蛮好玩的。看来年轻的时候也玩过鹰，是不是？玩鹰，反而被鹰啄了一口。对，哎呀，玩鸟的人呐，玩鹰的人呐，都被啄过。是的，是的。喂喂，亲家，喜欢鸟？喜欢，喜欢啊。小亲家母，哎，你也喜欢？喜欢。志同道合啊，同道之人，不是一路人，不入一家门呐。说的太好了。小亲家母，你是做什么工作的？他是做培训呢，就传销呗。这怎么全是鸟声啊？人呢？对呀，怎么都是鸟声呢？我让你去录音，谁让你录鸟了？不是，我把它放在鸟笼子上面了。那你俩呢？你俩坐哪儿聊的？鸟笼子旁边啊。那怎么能全是鸟声，没录上人声呢？不可能啊！试以前我还试了呢。喂喂，你当着他们俩面试的，那不让人发现了吗？啊？我怕录不上啊。发没发现呀？我也不知道啊。你呀，一问三不知，你干点什么都干不明白啊！你说你这辈子能干明白什么？正事儿聊没聊啊？这毛巾哪儿来的？哎，我怎么毛巾那儿来了？对，它在毛巾里头裹着这啊。这是顾念的毛巾，这肯定是让人发现了。他啥时候？他是，哎呀，行了行了啊！哎，我问你啊，他去不去医院啊？我劝他去了，他没表态呀。没表态啊，你就回来了，我不赶紧回来汇报？录一堆鸟声给我听，这就是你，你简直是没长大脑，跟鸟差不多。我告诉你，行了啊，这事儿你不用再管了，一点斗争经验也没有，一点警惕性也没有。明天啊，我让文文带着他爸去医院，我看他啥态度。那你啥态度啊？我没有功劳还有苦劳呢，我。你有什么苦劳啊？毛巾都带回来了，录一帮鸟声。这一看医生，这不就露馅了吗？我就说我不舒服，去不了。不行不行不行，这装得了一天，可装不了一辈子啊！我想我明天得出点狠招，逼他们把钱交出来。什么狠招啊？我明天就来一招置之死地而后生。什么死地后生的？啊？哎，过来过来过来！姐放哪儿啊？好弟弟，好弟弟，姐，你先回去吧。你傻！不是我照顾他。哎呦，这是我家，我去哪儿？你回家，回家，回家。我答应曹阿姨了，要照顾好你的。哎呦，我的好弟弟，你现在把他留下，就是对我最好的照顾。可是这不合适。好弟弟，求求你，求求你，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！这不合适。走了，走了，走了，走了。不合适，姐。哎呀，拜拜！姐，要不还是我来照顾你还不走？咱俩来一张。
那什么，一会儿啊，我陪文文他爸，还有姑娘他们去医院了啊。他要好好做检查。中午饭就剩你一个人在家吃了，那饭我做好了，放到锅里了，菜也弄好了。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进来。嗯。爸，郭阿姨，我切了点哈密瓜，你们吃一点吧。哦，谢谢啊。哦，那我先放这儿，好吧？郭阿姨，你有我爸之前的那些病历吗？我想带他去看一下中医。看医生。爸，你别紧张，病成这样，咱们总是要看医生的。没关系，咱们就先做个检查，好不好？爸，你别怕。爸，你干嘛？别拦我！你干嘛？你别给我！不要拦着我！拦着我！谁拦着我？我活着毫无意义，我不想活了！别吵了，老周，来，快坐下。什么事儿不好好说呀？来，什么叫不想活了？快坐下，好好说。来，慢点，来。想活了。慢点，坐。我。爸，刚才他吃了好多药，吃了整整1瓶，现在该怎么办呀？这为什么呀？你为什么吃那么多药啊？哦，他刚才吃的是医生开给他的，也没什么毒，不碍事。爸，你说不去医院就不去医院就是了，你非得在这吃什么药啊？你今天还好我们都在，你下次万一你吃敌敌畏毒鼠强，我们都不在你身边，你说可怎么办呀？啊？爸爸一直瞒着你，爸爸得的是绝症，直肠癌，已经扩散了，已经到嘎着我脖子，淋巴是淋巴癌，都串了。爸爸这次来北京，其实就是想看看你，看看我的好女儿。我看你日子过得挺好，公公、婆婆还有爱人都好，爸爸也就放心了。爸爸可以含笑九泉了。说什么呢？你知道，爸爸真的不想死在病床上，那样毫无意义啊！你别瞎说好不好？爸爸这次来看你，是满怀着愧疚之心来的。你知道，爸爸走的时候，你才那么高，梳着2个小辫儿，又听话又乖巧。我记得我走那天，你跟爸爸说的最后一句话是：“爸爸，早点回来。”我说：“今天晚上回来，爸爸给你带肉粽子。”爸爸愧疚，爸爸骗了你10几年呀！没有，都过去了。爸爸对不起你，对不起你呀，宝贝。爸爸真的不想毫无意义的死在病床上，像那样的了此残生，毫无意义。爸爸是个有志气的人，想在人生的最后旅程活得更精彩一点。我想去领略祖国的大好河山，我想看看黄山、九寨沟、武夷山、南锣鼓巷等等。
我要做一个当代的徐霞客。你知道，爸爸活了这把年纪，还从来没有出过国门呢。我想去新马泰，去芭提雅，去韩国，去马来西亚，对，去马尔代夫。马尔代夫远了吧？对，我都带你去，好不好？好孩子，那样才活得精彩，活得有意义，不是混吃等死。爸，你放心啊，你说的那些地方我都带你去，我都答应你。好孩子。那以后你千万不能再干像今天这样的事儿了，不准再瞎吃药了，听见没有？爸爸听你的啊，这个话啊，听你的。周啊，我知道文文她是个特别孝顺的女儿我看出来了，你说的呢，她全部都会答应你的。是。但你今天啊太动气了，我们先回房间休息一下。休息一下，一会儿多喝点水啊。来，慢慢，来，慢点。哎，坚强，一定要坚强。谢谢。赶紧歇着吧。坚强。谢谢呀，都是好人呀，好人啊！你一定要挺住啊！一定。老童啊，太感人了。别哭了，啊。那个，到底是为了什么呀？你爸怎么喝上药了？就是我让他去看医生，然后他不想去，他就吃了整整一罐药。他不愿意去呀，现在先别勉强他，啊。你爸不说了吗？他想到祖国各地好好去看看，不想把剩余的时间留在医院里。我觉得你爸这想法啊，还是不错的，是吧？不过呢，妈认为还是应该劝劝他，到医院去看看，至少咱们应该让他确诊一下。万一大夫说有救呢，是吧？万一说他这是早期。癌症早期患者经过治疗康复的挺多的，所以得给你爸这机会。如果说医生说啊，说你爸这病没有希望了，那咱们就满足他的愿望，咱们全家凑钱，让他想干嘛就干嘛，你说呢？你要动真情了。我看刚才这个文文眼泪滴滴答答往下掉。我的心里是真难受啊！你说，我们这么骗孩子，是不是有点太过分了？你现在心软了是吗？你这舍不得孩子套不着狼啊！你刚女儿不是全都答应你，什么都给你了吗？这钱我们快到手了。哦，你是反悔了对吗？我觉得吧，怎么回事啊？这个肚子，哎呀，怎么这么疼啊？肚子疼？对，是不是吃这药的反应啊？不会啊，刚才我把你的药全部换成薄荷糖了。薄荷糖啊？那怎么没有薄荷味道啊？薄荷味道？对。哎，你刚才吃的是哪一瓶啊？这瓶啊？这瓶是我的减肥药，里面有泻药的，我帮你换的是那瓶。这，哎呀，让我怎么夸你？怎么一贯这么粗心啊？哎呀，我。腹泻，他怎么突然就腹泻了呢？肠胃不舒服。
怎么突然肠胃又不舒服了呢？可能是十二指肠，这癌细胞转移了，转移到大肠、小肠、盲肠、直肠、回肠、结肠、空肠、曲肠和十二指肠上了呗。这25米长的可能都烂了，你知道吗？怎么突然就这么严重了？行了你啊，别听你爸胡说八道啊！别听你爸胡说八道，没事没事，没事不怕。我爸肠子都烂了，你少说2句不行啊？那是不是很疼啊？非常疼，你知道吗？没事没事。哎呦，数一数啊，今天拉了有18次了，我真的快拉成直肠癌了。你真笨呐！我明明把那些薄荷糖全部都换成了呢，你自己还让拿还拿错。你想想啊，这2瓶放在这里，我怎么分得清啊？哎，我把它放的是近的这一瓶，你拿的是远的那一瓶。你也不看当时的形势，气死笨死了。哦，不过我觉得你演技还挺好的啊。演技。我们今天大有进展。什么进展啊？第一，他们现在知道你得的是直肠癌，啊，绝症。然后第二呢，现在他们知道我们拿的那些钱呢，不是去看病，是去旅游。是的，是的。不，有件事哦，我们没说清楚。什么？像那些去旅游那些旅行社啊，去新马泰2、3千都能去啊。那要是他们真拿3000块来打发我们走，那怎么办？那怎么办啊？我觉得我们应该把数开大一点。多大？50万、80万。太多了吧？不多，现在50万买一套房刚好。哎，我丑话说前面，老周，没有这50万，我可不能跟你啊。太多了，不大容易啊。哎，以我现在这种条件，出去随便找一个，100万我总能有吧？你50万我还便宜你了呢。优惠了，打折。怎么了？第19次了。哎，赖总，咖啡。好，谢谢。别老看电脑，休息一下。啊，好，知道。送你一句话呗，求人不如求己。哎，你教我那些招都不管用，最后还是我以我的本色赢得了他的芳心。真感谢我爸我妈给我生一个能喝的料，真的。哎，我跟你说，他自打那以后他变了。他以前看我跟你说，我跟他面前过10遍，他也就看我3回，撑死看到腰。现在看到我脸部了，我能看见他的眼睛了，他眼睛真好看。姐都说了很多遍了，就享受享受呗啊！哎，今儿我下班以后我做美容去，你去不去？我不去了，我要回家陪我爸。哎呀，文文你怎么了？你哭了？没事。你爸怎么了？哎，你说怎么了？哎呦，妹子，别哭别哭。我才知道，他得的是癌。哎呀，哎呦，妹妹你别哭你别哭，这是大事这是大事，我知道。那怎么办呢？姐能干嘛？你跟姐说，姐能为你做什么？不用了。哦，对，上次我妈从老屯里带的那个老山参，那个好像是对癌好，好像是补的，我给你拿来呗。要不给你炖2锅鸡汤过来？谢谢姐，没事。哎呀，妹子你别哭啊。没事。那你说姐能干啥？你告诉哟，怎么了？没事儿。那，你这个周末去山东出下差，你准备下。哦，那个乐总，我想请个假。怎么了？什么事儿啊？我家里有点事情。哦，那没事。那这样，你把那个策划做出来，我去跑一趟。啊，谢谢。
你要去山东啊？哦，怎么了？我跟你说，山东人可能喝了，可不像那天那老总那样，能喝100杯、1000杯。你得带着我去，要不然你不行，一个人。不是，这回没有酒局啊，不用你去，有，真的没有，不是真的没有酒。袁老师，哎，这个鸭子打算怎么做呀？给你煲汤。煲汤，蛮好。可是这个鸭子煲汤是不是有点太可惜了？那你喜欢怎么吃啊？我给你做。我这人是不挑食的哈。我觉得鸭子呀，应该炒，用姜丝炒，哎，多切姜啊，切成丝，然后呢，切一个尖椒，多放油。谢谢，这个都能吃。爸，你先把这个海参吃了吧。我不爱吃这个，这个味道不好。这个对你身体有好处，这是爸妈特意给你准备的。这个啊，那我就用了。吃吧吃吧。味道好啊。爸，你最近还有什么想吃的？你跟我说，我给您做。想吃的嘛，还是蛮多的啊。想吃酱烧蹄膀、白灼基围虾、干锅鲶鱼、红烧大黄鱼，要多放大蒜；红烧圈子，就是你们常说的那个九转肥肠啊。然后我最爱吃的还是那个东北人做的那个白肉血肠，热气冒着，太好了。还有蟹粉狮子头啊。现在哪有蟹粉啊？没有吗？没有。代用品嘛，是不是？你多少帮我？老周啊，哎，你吃的这些东西是不是太油腻了？你这病啊，应该多吃点清淡的才好。您有所不知啊，现在我是数着天过日子了，来日无多了，总想在有生的年限里多吃几口，出洋相，让你们见笑了，见笑了啊！没有没有，你愿意吃能吃就好啊。老童啊，哎，真是有点烦了。你说你这文文他爸吃东西是不是有点太矫情了啊？你看，这买个酸奶还指定牌子，非得要草莓味儿的。你说，你没吃，这草莓味的可好吃了，你知道吗？我也吃的有点多，你看我这小腹有点微微隆起了。你说没想到，我还沾文文他爸的光了。你还得意呢？这2天肠胃都不舒服了吧？我这不买青菜了吗？清肠。净跟着胡吃海塞的。我跟你说啊，他这人嘛，我就觉着有点太能吃了。你说你这么一健康的人，都吃的肠胃不舒服了，他是得了直肠癌的病人呐，他哪能这么吃呢？对呀，你就不要跟一个直肠癌病人来计较了。他爸说了，我现在是吃一顿少一顿，过一天少一天。你怕啥？他也不能永远吃下去啊！不是怕他吃，我是觉着一个病人这么能吃，这里边好像有问题似的。他不合乎情理呀，谁正常人能这么吃啊？你别再吃了，好吧？我们在这快半个月了，这钱还到不到手啊？我看你在这里吃得好，睡得香的，你准备在这里养老是吗？那我就不奉陪了。急什么？哎，我能不急吗？你说？着急吃不了热豆腐，懂我了？再说这又不是小数目。那个亲家，哎，那什么，你看看这些东西是不是你想要的？是，你们对我真是太好了，太好了，谢谢。聊什么呢？啊，这我他刚才啊又不肯吃药了，
是，我想是药三分毒，还是少吃为好啊。对。哎呀，老周啊，不是我说你，不是所有的药都有副作用。再说你不吃药，那病哪天能好啊？这，是吧？啊，老周啊，这哈密瓜得少吃啊，这对前列腺特别不好啊。是啊。行，赶紧的把这些东西送到厨房去啊。前列腺，我想去领略祖国的大好河山。去医院这事，我想老周他是死也不肯去的。我一提医院，他就不高兴，后来我就没敢提了。老童啊，老童，你出来一下，你这花都死了，看看。啊，老童，哪花死了？把门关上。假花的死啥？你这个啥？小点声，把门关上，快点。怎么回事？你长得神神秘秘的干什么？我就是想找你出来说说悄悄话，你那么大声干什么？往人床上说去呗，这说什么呀？我告诉你啊，他们俩说的话太可疑了，你没听见呀？不，你又听见啥了？我没猜错，这俩人就是奔钱来的。笑什么呀？文文他爸说，我这钱不是小数目，你听听，这多可怕呀！你多想了吧，人没准不是这意思呢。怎么不是啊？我越想他越可疑。你说那天文文让他爸去上医院看病，他为什么不去？晕血呗。什么晕血，还晕针呢？也没准。他不敢去。为啥？查出来没病呢，不露馅了吗？他像没病的样吗？你看他。我告诉你啊，没准是装的。第二，即使他有病，花钱看病他有吗？没有啊，得咱们拿钱给他看病。对呀，这钱就花到医院了，他捞不着啊，对不对？他要是真有病，谁正常人不上医院看病，就在家这么待着？他坚强呢。行了啊，反正啊，这件事儿，咱们俩得抓到证据。最重要的是尽快确定他到底是真病还是假病。对。我把我爸的诊断书给那些医生都看了，可他们都说没法治。以前想了好多种见我爸时的样子，没想到会是这样。文文，其实有很多事情的结局，也许我们没有办法改变，但是在通往结局的路上，我们可以尽量的让它变得更好。因为我现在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多陪陪你爸，把你们曾经失去的那些时光，能补多少就补多少。明天不是周末吗？要不然咱们带他出去转转。来，老周，姑娘，哎，多吃点啊。那个，明天文文跟小齐休息，我想让孩子们带你出去散散心，不知道你愿不愿意？我愿意，很愿意的。那就好。我跟老童啊，以前去过一个农家山庄，那里边环境也好，住的也好，吃的也好，最主要的还能钓鱼呢。你想不想去啊？我非常喜欢垂钓。那我们带爸去。好的。我们跟妈正好想一块儿去了，我跟小齐准备带爸出去转转呢。哦，你看这不正合适吗？对，袁大姐，我觉得你这想法太好了。老周他呀，就应该出去呼吸点新鲜的空气。是的。
正好，这个周末呢，我想出去办点事。还担心没人照顾你呢。你周末去做什么？我有个好姐妹，她结婚生孩子了，我要去看看。您在北京还有朋友呢？我那时候在广东打工的时候呢，跟她住一个屋的。爸，你就让顾阿姨去忙她自己的事吧，那天我们陪你。好的，好的。爸妈，你们一块儿去吧。我们俩就不去了。明天我跟你爸呀要去看一个老同事啊。老周，你跟孩子们去玩。好的，好的。赶紧吃东西。来，吃点清淡的好的，啊。好的。顾阿姨。明天你去做什么？我从来没听说你在这里有什么小姐妹啊。我还不是为了我们的事啊。我得找人帮忙啊。你明天跟女儿女婿出去的时候小心点啊，别露出马脚。没关系的，她婆婆不去，我就轻松了许多呀。我那个女婿，像个呆头鹅。那两公婆不去，真是天赐的良机啊！是。你在女儿那边多下点功夫，知道吗？快点把事情搞定啊！放心吧。慢点，拍呀！别瞎拍了，人都走了，快点。把这片儿往下移一点。等会儿我接个电话。哎呦。喂，你好。你好，请问你是童小琪吗？对，我是童小琪。您是？我是你妈的朋友王医生。王医？你有什么事吗？是这样的，你妈让我过来这边呢，就是给你老丈人把脉，看一下病。过来？不是您在哪儿啊？我就在你身后，你看见吗？扭头。身。您稍等啊。那个，我有个朋友来了，爸。您先吊着。你去，你忙。那个，你好。文文啊。我生病的事情，没有告诉你妈妈吧？没有，我妈去旅游了。好，这样好啊。不要让她知道。我太惭愧了。好在这些日子和你在一起，我也算是死而无憾了啊。爸，你说什么呢？病咱们还是得治的。我已经把你的病历翻译成英文给我国外的同学了。如果国外能治，咱们就去国外治啊。不用了，顾念也打听过了，有一种药，国外的特效药，可是太贵了，我不想再浪费钱了，不想了。怎么能说浪费钱呢？贵咱们也得治，只要有一丝希望，咱们就得努力。算了吧。小佳，爸，是这样，有个事儿挺不好意思的。我知道您不愿意看医生，可是今天我妈找了她一个朋友，说过来想给您把脉，您看。搞什么搞啊！你晓得我是不想看医生的。爸，不是，爸，您别生气。爸，你慢点。我爸我妈也是一片好心。你慢点。别生气。不要胡来嘛。爸。这行不行啊？
喂，念念，你别回头，别人跟踪了。怎么回事啊？你带镜子了吗？看到了吧？快走，我们改天再约。哦，好，嗯。哎，人没来，他怎么走了？快点，快点！爸，爸，今天我跟文文呢，带着文文爸爸去钓鱼，这半路杀出来一个医生，说要给文文爸爸看病。我觉得这事儿挺好的，这事儿我挺理解的，因为文文爸爸不愿意去医院嘛，所以找个医生来给文文爸爸看病，这是好事儿。为了这事儿呢，我也给文文爸爸解释半天了，但是有一件事儿，我还是不理解。您二位今天跑到一个10几公里以外的街心公园去干什么？我来说吧，我跟你说是这么回事儿。你没看今天我跟你妈都穿着情侣装了吗？今天对于咱们家来讲是一个隆重而重大的节日。什么节日？什么节日呢？你听我跟你说，今天是你来到这个世界上来的预产期，你知道吗？本应该你今天来到这个世界上来，可是7天以后你才来到这个世界上来的，所以我跟你妈就地重游，去重温小生命要来到这个世界上来欢欣鼓舞的日子的前7天。啊，预产期节也算个节日是吧？当然了，这个节日挺特殊的啊。清明都算节日，这能不算节日吗？我跟你说，我就是跟你妈到底去就地重游了一下，我根本没有去跟踪顾念。你说我，您说什么？亲家，妈，我知道您是人民警察，您有这点职业敏感度，但是您没必要认为所有来我们家人都是坏人吧？您做这样的事情，您让文文爸爸怎么看？您让人家顾阿姨怎么看？您让人家文文怎么看？让我怎么看？您让我怎么想？我怎么办？你怎么跟你妈说话呢？我怎么说话？这我们在说道理啊！这是养育你的母亲，你怎么能这种态度？所有做的这一切，我跟你说，都是我的主意，跟你妈没有任何关系。哎呀，行了行了行了，别吵了啊！不是老童，不是我说你啊，这么大岁数了，玩什么跟踪啊？啊，这有什么好跟踪的？就亲家出去钓鱼了，他媳妇没跟着去，你怀疑他什么？你还能怀疑他在外面怎么着啊？你跟踪什么呀？你跟我说出去照个相，弄个纪念日，你怎么没跟我说你跟踪啊？跟踪什么呀你？泽强，你不能这个样啊！你泽强，对呀，都是我的主意，跟你妈没有任何关系。爸妈，这事儿你们做的真的挺不合适。没有不合适，如果我们相见了，那就纯属于巧合啊！他要是没看见我的话，他怎么知道我跟踪他的？我跟你说，童小琪，你这么跟你父亲说话，我跟你说，我非常难过。消消气儿啊！走走走走，咱不跟他们说了，回屋。这边。这边。痛心疾首。爸，没事吧？爸，没事，你别小琪，好孩子，好孩子呀！谢谢。对不起，那你照顾一下我爸。爸，不好意思。好孩子呀！是非掠过
渐渐明白，幸福在意料之外，投入是宝，结果看开，不好不坏。今天为幸福而来，要牵手，不再放开，珍惜的人不会等待，拿出时间好好相爱。今天为幸福而来，让平淡也有精彩，拥抱过后真心不改，哪怕知道两鬓斑白。今天为幸福而来，要牵手，不再放开，珍惜的人不会等待，拿出时间。